好，欢迎收看台湾名人堂，我是林一如。台湾名人堂告诉您有故事的人，有意义的事。我们常在这个网球的这个球场上看过这对姐妹花非常亮丽的身影，而且呢，她们可以说是我们的台湾之光。不过这个访问啊，我们也是要很有耐心的等待，因为这对姐妹花常常在国外比赛。今天终于有幸能够把他们请到我们的摄影棚，我们欢迎詹永然、张浩晴，欢迎你们来到我们节目现场。你好，很开心，终于来到这里。我们好像约了快一年，对，不过你们真的好忙哦，就真的是一年好像365天，有360天都不在台湾，对不对？差不多，对，我们只有一年大概一两个月的时间在台湾。OK， 好，我们先来跟观众朋友介绍一下，就是现在这个永然还有浩晴，你们在这个世界上的排名最新哦，双打是世界排名第12，对不对？那永然的部分，你这个单打最佳的成绩是这个世界排名第50，是。而且最近有一个好消息，就是你们才刚刚赢得了香港 WTA 的这个双打冠军，恭喜恭喜！谢谢。那要不要先跟我们来聊一聊你们最新的这场比赛，就是拿到这个热腾腾的冠军？这应该是你们今年的第3座冠军吗？对，对，今年的第3座，感觉怎么样？其实这一座冠军，我们当时还在考虑要不要去香港，因为打到年底了，大家都很累。然后，尤其后面又再接着年终赛，那最后我们决定去了之后，其实是一个蛮放松的一个心情。然后就想说，反正香港我们也很喜欢，也离台湾很近，然后我们就去，然后就是很放松的打每一场比赛，很享受每一场比赛。反而这样子让我们就是发挥得很轻松，带着一个很轻松的心情，然后发挥得很好，然后最后顺利拿下冠军。我记得我看了一篇报道，是浩晴吗？你是在这场比赛当中有害对手，不是害了，对不起，是让对手气到摔球拍，是不是？还是之前的？我觉得就是可能每个选手在打比赛的时候，他可能有时候在就是逆境的时候，他们可能都会有一些情绪吧。那我觉得也许。我们的默契跟我们的打法，他的方法可能给他造成了压力，表达他的懊恼，说哎呀，怎么没有接到你们的球之类的。哇，可是就代表说，其实因为其实像我们现在我们 deuce 的分是只拿一分取那一局，所以可能有时候很关键，那可能。他失误了，情绪起伏会比较大一些，情绪的起伏会比较大。其实啊，就是我们平常在电视上看到你们，就是在这个网坛上的表现，在球场上给大家的印象就是你们真的是很拼，就是真的是拼命三娘型的，就是任何一球你们就是绝对不会放弃，希望就是都能够把握机会。而且你们也有人形容说你们真的就是坚持到底，感觉跟今天坐在这边，就是你们这样，对对对，开心，很乐观。感觉上好像不太一样，你们觉得球场上的你们跟私下有什么不一样吗？我觉得球场上，我觉得不管我做什么事情，不管是在可能学业或者是打球方面，我觉得要做一件事情，我比较习惯说把要做就要做好，不要说我只要人到了，或者是我只要有做这件事情就好。因为其实到最后，你会不管最后的结果如何，最后你能够去define， 就是去解释你这个人的是你这整个经历的过程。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在不放弃的坚持的过程当中，其实对我来讲那个意义是比较重大的。所以浩晴，你会觉得自己在球场上比较有杀气吗？会，因为常常他们在说，就是我在球场上打球比赛时候的眼神，或者是就是可能一些言行举止，他们都会觉得说可能我真的很傻，然后就是可能有时候凶起来，他们也会觉得说真的好像是我会对很想要，就是我一定要赢下这场比赛。但是其实我在私底下是不太是那样子，我觉得其实比较他在私底下他比较只对我这样。哦，真的吗？那你现在要不要摆出一个超杀的眼神瞪着姐姐？都蛮长的，蛮长的，等一下应该就会看到。对，哦，对，因为其实从刚刚这个，包括我们录影前聊天嘛，一直到现在就觉得你们给人的感觉就很阳光、很乐观，对，很活泼。但是在球场上给我们的感觉又不是这样，就觉得哇，你们真的就是非常的 aggressive。其实可能我们在球场上也是很乐观、很正面能量的，只是我们在比赛当下的那个时间点，可能我们真的需要把我们自己的杀气拿出来。对，我觉得那是我们比赛的态度。其实讲到这个态度啊，我们当然知道说
作为这个球员哦，很重要的就是要赢球，就是比赛的目的。当然，除了我们平常讲到的什么运动家精神等等，就是赢应该是每一个选手会最重视的事情。可是我觉得对每个选手来讲，得失心这件事情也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有时候反而你很想赢的时候，你自己就会乱掉啦，或者是就慌了。嗯，不晓得你们会怎么去克服，就是对于一定要赢的这样子的一个心情，还有就是如果他变成了一个得失心，变成了自己的压力，该怎么办？我觉得其实一开始在青少年时期的时候，就是你当然你一定要赢，你一定要争取每一场的胜场数能够最高，越高越好。然后当你转职业之后，等于是你是一个十几岁的女孩子，然后你转职业可能会碰到二三十岁的职业选手，那在那个时候当然你也是要力求胜，然后可是你不是每一场都可以达到你所要的要求。那在这个当中的情绪的一个转折，然后自己心理的素质要怎么样去调整，我觉得这才是能不能在tour上面可以停留很久，走得很稳定的一个关键。那我觉得其实我也曾经非常的就是懊恼，因为我会觉得我努力的不比所有在球场上的女孩子少，但是为什么就是会差一点点没有赢，或者是该赢的球没有赢这样子。那其实在那个时候我常常会跟我妈妈聊天，因为我妈妈她其实对我们的心理建设是非常大的一个帮助。那再来就是我们会看圣经啊，因为像我们是基督徒嘛，那圣经上很多的部分都会讲到我们把一切交托给上帝之后，他会我们把荣耀也归给他之后，他就会把我们应得的赐给我们。那我觉得其实有时候不管输球赢球，或许这就是我们应该要走过的道路，或许输球有时候你得到的反而比赢球更多。所以到最后你会发现其实没有所谓的输赢，很多时候都是你要嘛就是我打这场比赛，我不然就是赢，不然我就是得到或学到，所以其实没有所谓真正的输家。那浩晴呢，你怎么看？我觉得像姐姐刚刚说到的，就是我们在球场上不可能每一场球都会赢，那你可能会有一段时间就是可能你怎么打，其实你并不是球技打得不好或者是心理有什么问题，但是你可能就是比赛都差一点点，然后你可能就是没有赢。那我觉得在那时候的心态方面，我觉得真的就很需要就是给自己很好的建设啊。那我觉得像我们的爸爸妈妈都陪着我们，我觉得这一点对我们是真的是非常有帮助的。那我觉得很感谢，就是在我们需要沟通或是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们最亲的家人都陪在我们身边。哇，我觉得你们真的是很棒，也很幸运啦，就是爸爸是教练，然后妈妈也算是给你们很多，就是陪在身边帮你们处理大大小小事情，然后也可以在第一时间给你们很多对心理上面的建设啊等等的，给你们最棒的一个支持跟鼓励。另外啊，就是因为你们两个就是 team up 组成双打嘛，我觉得可能我包括我自己在内，我们可能观众朋友也不是那么熟悉网球，但是对于这个单打跟双打，我们可能都晓得说双打其实两个人的默契是非常非常重要的。觉得身为姐妹这件事情对于你们组成一个队的这个默契是不是有很大的帮助？对，我觉得还要走到迟疑一下，走到现在是绝对是有帮助，绝对是有帮助。但其实我们一开始有点不顺吗？一开始可能我们就是在球场上或甚至私底下，我们常常会小小的斗嘴。哦，你们会为什么事情斗嘴？很小的事情，像什么？像什么？可以举个例子。像什么？比如说我们今天两个人都很累，刚就是练完球回到饭店了，那我们两个谁要先洗澡？哦，为了谁先洗澡的事情，可是姐妹都会为这种事吵架，没错。因为如果住同一个房间的话，对啊，一定会。所以就是其实很小的事情。练球有时候不小心球打歪了，或者一个状况好，一个状况不好。那我们就会，因为你姐妹之间你的情绪，讲话太直接了，对，你的情绪比较没有办法去修饰，对，修饰，你就会很直接的告诉她，然后在这当中你就会觉得哦，火药味。哦，那但是我们可能在就是在比赛的时候，我们会就是有点小小的斗嘴，然后就我们会说好，我们现在
什么事情都要吵架，等一下等一下再吵，先比完赛，对，比完赛有什么事情再说。嗯，我们刚刚讲到就是姐妹难免有时候会吵吵架、斗斗嘴嘛，一定会这样。但是姐妹应该有好处，可不可以讲一讲你们觉得好的地方在哪里？好的地方，我觉得是我们两个就是可能我们不用讲话，像他刚刚给我那个眼神，就是叫我讲好一点的意思。就是我们可能一个表情，我们就可以知道对方在想什么。嗯，这样我觉得其实最重要，就是像刚刚浩乾说的，我们在比赛中，我们看表情就知道对方在想什么。那可能这在比赛中其实很重要，因为你其他的搭档他并不会知道你现在或许你是很有自信，或者是你是很害怕，或者你在犹豫。那这三点的话，我们两个之间我们不会有这样子的。一个就是一定会看得出来，那我们会知道怎么样去补强它。哦，所以比如说浩乾可能他的表情有点犹疑啊，可他就是不确定，他想要这么做，但他又不确定，或者是有时候沮丧什么的，我们就会赶快把对方就是拉出来。如果一方掉了，另外一方会想办法把它拉起来，或许把它补起来。嗯，对，我觉得这一点是就是其他的组合比较没有办法做到。通常啊，就是在这个打球的过程当中，因为我们可能会有一个刻板印象，因为永然你出道比较早嘛，你又是姐姐，是不是姐姐会比较多的时候带妹妹，还是说其实有时候反而反过来，浩乾你会帮助姐姐？我觉得其实还好，因为上了球场上我们两个就是搭档，那我们的地位基本上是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尤其在球场上又是今天我不一定我是姐姐我就会发挥的比较好，或者是我排名高我就一定比较好，其实不一定，所以我们主要会看当天的比赛状况，然后还有个人的状况，还有对对手的了解的状况去做评估。那我们并不会说一定是谁做今天的主导，或许第一盘是我做主导，第二盘变成他做主导，那接下来就是在看比赛的状况做微调。了解。我们接下来啊，就是把时间往前推哦，来聊聊你们的这个成长过程，还有就是如何踏上网球路。我知道其实从小就是永然你有这方面的兴趣，然后也是一路这样栽培，可不可以跟我们聊聊你最早你发现自己喜欢网球的时候是大概是几岁？其实因为我很小的时候我学很多才艺，是妈妈让我学各方面的才艺，就是只要我有兴趣的。但是每次到了晚上大概五六点，我爸妈就会到网球场，然后去打球，然后跟很多的叔叔伯伯阿姨啊一起打球，然后我就天天跟大家在一起嘛。那我就在球场边看大家打球，就觉得哇好神奇，为什么大家手一挥然后球就飞好远。然后某一天我就鼓起勇气跟我爸爸说，我说可以教我打球吗？因为我觉得好神奇哦。然后后来爸爸就是跟大家跟会员打完球以后，然后晚上再送球给我，看看我有没有天分。然后结果还好我都有打到球。对，我听说啊，就是永然从小就是很有那个运动细胞，听说你是不是因为游泳游得太好，然后还有教练希望你去当游泳选手。对，小时候我有参加游泳比赛，然后成绩也还不错。那时候游泳教练其实那时候我们是在台中县东势嘛，然后游泳教练跟爸爸也都认识，其实大家都认识。那有一天我知道教练就来找我爸妈说，要不要让永然就不要打球，就专心练游泳好了，因为我觉得他蛮有天分的，他未来可能有机会。然后因为教练其实本身也有打网球，然后爸爸就邀请教练说，不如今天晚上永然要练球，你一起来球场看看吧。那看完看着就是大概练了两个小时，练完以后教练就说，永然还是打网球好了。所以他自己也知道。对你在网球上就是天分可能比游泳来得高，对不对？对，他也看得出来，可能教练觉得。那妹妹呢，浩乾你跟姐姐大概差四岁嘛，所以姐姐开始打球的时候你那个时候还没有，对不对？对，但是那个时间也没有差多少，因为姐姐是六七岁就开始打了，然后我是3岁就开始，就是在球场。对，因为我们球拍有那种就是儿童拍，然后比较小的，然后我就会就是姐姐跟爸爸在球场上面练球，然后我就会在旁边打墙壁啊，或者是我最记得我那时候大概7、8岁的时候，我们到新店练球，然后就是那边会有很多俱乐部的阿伯那些他们在打球，然后打一打。其实是爷爷已经大概就是70几岁了，然后他们会打完在旁边下棋啊，然后我就会过去跟他们说，我跟你下棋。
那如果我赢你的话，你就陪我打一盘哦。然后要找人家陪你练球。对，因为那时候可能姐姐的成绩，或者是我，因为有差4岁，所以那时候的，就是可能我跟他打，他也打不到什么球，那他很需要每天很积极的训练嘛。那我还小，那我就一直想办法去找，不管是谁。应该说他一开始打网球的时候，爸妈是不支持的，不是的，对，真的，不希望他打网球，因为他们觉得家里有一个运动员就够了。然后不想要两个，因为又是女生嘛，对，那希望妹妹可以做别的事情或者别的运动。对，那但是可能我从小就比较。他感动了我父母，感动你的诚意，感动了父母。对，就是决定我要做的事情，我就是一定会做到，而且我就会，我就说我的成绩跟姐姐那时候的成绩，就是她几岁做到什么样的成绩，我也都做到了。那为什么我不可以打？所以你是跟爸爸据理力争？对，爸爸妈妈都是，因为就是因为小时候我也做了很多的那个，但是我就特别喜欢芭蕾舞跟打。网球、就是幼稚园国小的时候，然后其实我也很喜欢跳芭蕾舞，那个时候可是有时候可能要出去比赛一两个星期回来，那可能跟班上的进度就会就是跟不上，那老师就开始跟妈妈说那这样子怎么办，那所以虽然很难抉择那时候，但是我还是就是坚持了网球这条路。所以最后还是感动了爸爸妈妈，对，就让你们就是一起来学。哇，所以开始之后你们就开始一起学了吗？还是说你们的训练是分开的？我们训练一开始都是分开的，一开始都是分开的，甚至现在有的时候我们还是分开的。对，对，因为我们可能训练的东西有时候不太一样。他们也给我一个期限，我必须要在3年内打出成绩。其实爸妈当时在地震之前投资的生意，其实损失已经非常的浩大，那已经是他们剩下的积蓄，愿意来支持我的梦想。另外一个可以说是你们人生的转捩点，就是9/11大地震。是因为那个时候，你们住东势嘛，对，就是家里的房子，就是因为这个9/11大地震，很不幸的就倒塌了。是，其实那个时候家里是不是就面临到一个抉择？因为这个房子倒了，也损失了很多的财产。那如果说要继续往球路，可能必须就要决定。就是说谁可以继续走下去，那个时候本来的想法是只支持永然吗？还是说妹妹这边就先缓一缓这样？我觉得这个可能也是那个时候可能爸爸妈妈没有很希望我打球，或者是其中一个原因，对，因为会变成双倍的一个支出嘛。对，那时候我是记得，因为我们在9/11地震之后我们有买货柜屋，那时候就是爸爸妈妈那时候他们就是有很把我当得很成熟这样，因为其实我从小练球，我爸爸就跟我说，如果你真心想要当选手，我就不会把你当小孩子看，你必须要把自己当成选手看，所以有什么问题我都会直接把你当大人一样跟你沟通。那个时候爸妈他就跟我说要跟我开会，然后那时候你几岁？那时候那时候我大概10岁，10岁而已，哇！对，然后他们就说，问我是不是真的很喜欢打网球，那我是不是真的愿意就是付出，然后往职业选手这条路去走？那如果是的话，我们就必须要搬到台北。那在这当中，他们也给我一个期限，我必须要在3年内打出成绩。如果在3年内没有做到的话，那我就必须再回来台中，回来东势，然后好好把我的书念完。因为其实爸妈当时在地震之前投资的生意，其实损失已经非常的浩大，那已经是他们剩下的积蓄，愿意来支持我的梦想。那我那时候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觉得我很想要做这件事情，然后爸妈又给我这个选择，那我当然要啊。所以那时候就跟爸妈说我真的想要做。那我们就举家，我们就4个人就一起搬到了台北。那个时候搬到台北在适应上会有什么问题吗？对当时的我来说还蛮小的，然后就要离开所有我熟悉的环境，然后朋友，然后家人。其实我觉得在当时心理上是
蛮难接受的，而且会觉得一夜之间你就长大了，就是你必须要接受所有新的人，然后新的训练，然后或许你还要去比很多的比赛，出国这样子。那我觉得也是因为那一段时间，然后让我能够更专心，把我所有的心力都花在练球上面，没有去想其他的事情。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对我来讲，不管在心理或在球技上的基础是非常重要的。所以那个时候爸爸妈妈讲说三年就是最多的时间就是这样了嘛。对，我这三年非要成功不可，或者是怎么样，那否则就是我这条路就走不下去了。这个会不会对你来讲造成一个很大的压力？我觉得这件事情是一个对我们家来讲，这件事情是一个既定的事实。那一直没有把它当成一个压力，因为其实当时的经济压力这一些都比这个来的还要更重，因为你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可以走到三年。如果在三年内就已经真的破产了，那或许其实这个三年其实是很抽象的，所以只能就是一个一个比赛去算，然后去看自己的成绩。对，那浩晴那一阵子你在做什么？你知不知道姐姐面临很大的压力？知道、啊，就是三年之内一定要打出成绩。对，就是那时候我们全家就是已经就是说好要往这个方向前进。那包括我那时候也会就是放弃芭蕾舞啊，或者是什么。所以即便你才六岁，对，妈妈爸爸也是把你当大人一样。对，就是、他们还是会跟我讲，那可能我刚好有听懂一些，对，因为六岁，对啊，哇，其实我刚刚你有提到一个我觉得蛮有趣的，就是说你去找叔叔伯伯练球的时候，就是你会说我是詹永然的妹妹，你们要跟我练球。那个时候你对姐姐的感觉，你觉得是很骄傲吗？对，从小我就是很想要跟她一样，甚至超越她。然后就是甚至那种就是我们打那种比赛打完会有访问嘛，我都会说我两年以后一定要超越詹永然。对，然后就是我觉得小时候可能就是把她当成一个目标吧。对啊，所以就是觉得说有那么一点点竞争的关系，但是是良性的竞争。对，因为毕竟我们差了四岁，所以就是我们打的比赛也不会一样，所以其实我们也真的很少对到对方。那就会希望姐姐在我这个年纪拿到的成绩，我也会希望我在我这个年纪就一定要拿得到。然后对啊，就是很开心都有拿到，所以爸爸妈妈就让我们一起打球了。所以永然，你知道妹妹从小也是以你为标杆看起吗？多多少少知道。对，因为她不会在我的面前表现出来，她不会表现出来，因为她的个性也是选手特质很高的。那而且我觉得其实就是身为我的妹妹，当时来讲我觉得她的压力很大，因为大家都不认识她，不知道她的名字，只知道她是永然的妹妹，那难免都会真的都会去拿她跟我做比较。那或许其他的人，因为我当时练球练得很勤，因为我也是我们家当时唯一的一个机会，一个希望，所以其实爸爸妈妈都投注很多心血在我的身上。那妹妹的话，别人就会可能用其他的比较不好的眼光去看待妹妹，就觉得妹妹哦，你只是带着那姐姐去比赛的时候，你在台湾没有人跟你啊，对不对？那你没有说爸爸这么积极的训练你，那你以后打得出来吗？还是你就只是永然的妹妹？那我觉得很开心，浩晴在年纪蛮小就已经证明这一点，然后让大家都认识她。所以浩晴，你觉得就是永然的妹妹这件事情，对你来说是一个光环还是压力啊？我觉得两个都有，然后就是可能在我比较小的时候，就可能会觉得这是一个压力，因为可能那时候我的成绩也没有说打得特别亮眼，但是就是慢慢的你成熟了，你就会知道其实我是永然的妹妹，这本来就是一个就是永远不可能改变的事情，不管今天她的成就多好，或者是我的成就多好，我永远都是她的妹妹。那我就会很开心说他的成就可能让更多人认识我，那我可以把它想成一个压力，那我也可以把它想成一件就是很好的事情，可能是动力啊，因为我可以让更多人更早就认识我，然后我就有更多的机会，其实我也很珍惜。有两天醒来，就是我的头一早上起来就头很晕，然后眩晕到不行，就是只要我的头稍微一动，就几公分的我就会快要吐出来。躺在家里什么事都不能做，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煎熬。
我们刚刚有讲到说，你们一年当中365天，大概有300天是不在台湾，所以你们常常飞来飞去，这种舟车劳顿啊，搭飞机，你们现在应该都很习惯了，对不对？习惯搭飞机，习惯坐车，但是调时差没有办法习惯。调时差是最累的，对，调时差，因为我们可能有时候到一个地方，我们可能隔一天或隔两天，我们就要马上比赛了。那有时候在时差方面，我们有时候又欧洲、亚洲或美国来回跑。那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在适应方面最需要时间也最辛苦的一个。对，你们一开始这样飞的时候，会不会有时候会觉得很晕啊，甚至会想要吐之类的？在飞机上我是还好，还好，都还好。对，但是最苦的就是这个，就是时差方面，还有转机。转机有时候你要去像打青少年的时候要去一些比较偏远的国家，对，那你可能转机，可能一转你可能就要在机场待9个小时等下一班，然后可能又是半夜。那个飞30几个小时才到我们要的地方。最远曾经去过哪些地方？就是这种所谓比较离台湾比较远的地方。我第一次出国打国际青少年就去了印度和孟加拉。哦，那时候待了5个星期，那我有2个星期是发烧躺在床上不动。是水土不服吗？对，然后就去到那里，可能环境，然后可能食物饮食方面没有办法适应，然后可能又累吧。对啊，那个时候就很痛苦，那时候好想回家，可是那是我第一次出去打国际青少年。对，那时候你几岁？那时候13岁。13岁，哇！所以那个时候如果生病了，你还要撑着上去打吗？还是会试着撑着打？会试着撑着打。然后如果真的不行，那就必须要弃权。哇，所以那真的是很辛苦。我们是不是可以看一下你们两位的手？因为我知道说球员非常的辛苦，是不是你们的手都有那个长茧？会长茧。哦，所以是跟每个人握拍的方式也不一样。对，握拍的方式就决定你长哪里，或者是就是每个人体质也不一样啦。像有些选手的手其实他不太有茧，但是很多选手就其实蛮多的这样子。这个对你们平常生活会不会有些困扰？还是说也都习惯？还好，就会觉得自己比较 man 一点，比较 man 一点。对啊，不过就是因为这就是工作的关系，对啊，所以难免就是还是要修一下。可是我看你们还蛮爱漂亮的哦，你看你们都有这个指甲彩绘啊。我们很注重这个，很注重彩绘。WTA 的选手都还蛮注重就是自己的形象。对，我觉得不只是选手，可能他们知道选手喜欢，所以他们现在其实有很多的比赛，他们都会跟美甲沙龙他们会有合作哦。然后在我们在休息的时间就可以去做，不用自己再到外面找这样。对，因为我觉得像 WTA 他们会教育我们选手，就是我们每一个选手都是一个商品，是，那都是一个运动产业的商品，所以他们也希望我们可以把个人的特色展现出来，那这样子对这一项运动受到更多的关注是更好的。所以就是说，就是例如说像美甲，或者是把自己打扮得很有型，这个有时候也是一个形象。但是我觉得有时候是舒压，其实有时候也是自己的满足自己的欲望，就是要变美嘛。对啊，我觉得每个女生不管是选手或者是一般人，其实都是希望会就是希望自己变美的。哦，好奇你有180，对不对？对。哇，我们可以请你稍微站起来一下，可以啊，因为今天也是打扮的超美的。哇，而且我要特别讲一下那个浩晴的鞋子是姐姐的，对不对？没有，因为我们就是其实有一样的颜色，对，就是我有一双浅粉红色的，然后他一双桃红色的，所以我们就说，其实他今天找不到，对，我找不到我的，然后我就给他一点压力，说就是我们你一定会有需要我那双鞋子的时候，因为我们的脚又一样大，那我们。你今天就借我吧，下次我会借你这样子。哦，哇，好，可以，请坐，请坐，谢谢，谢谢，谢谢。哇，所以你们感情好好哦，就是你们的化妆品也会互相借来借去，然后就是你们的鞋子可能也会，衣服呢？衣服也会。我常常就是在我的衣橱，真的就是有时候你会不知道要穿什么，然后我就跑去逛我的衣橱，我就去逛他的衣橱，然后然后出去拍照，然后他就会说。你很笨哎，你偷我的衣服穿就算了，你可以不要拍照打卡。可是我觉得妹妹也不怕让姐姐知道啦，对不对？我就完全被她吃定了，就我觉得你也会用我的东西啊。
偶尔啦。哦，像什么？像什么？姐姐会用妹妹什么东西？说不出来吧？鞋子，她常常跟我借鞋子，有吗？有。你跟我借比较多。没有啊。好，换一个话题。哦，真的吗？好，我们来聊一下你们私下的个性好了。你们互相看对方，你们觉得你们两个个性有什么不一样？我觉得我们两个个性真的是非常不一样，非常不一样。怎么说？应该是我比较柔软一点吧。哪有？哪有？哦，姐姐有点不赞同。然后我在家里可能是比较开心果的一个角色。嗯，我在家里是苦命的。会觉得姐姐比较像姐姐吗？就是比较稳重啊，比较我觉得老成啊。她常常叫我妈妈。没有，等一下，那个是在一个压力太大的状况之下。没有，其实就是我跟浩晴之间，我们两个会真的在私底下是非常的小女生，对，然后会玩一些很无知的游戏，像什么，我们常常会自己幻想一个剧本，然后就两个演得很开心，演偶像剧。因为其实我们不太有时间，就是真的去过一般女生的生活，然后我们两个就会一直讲得很高兴，两个就会笑得乱七八糟的这样子，然后就会讲一堆天马行空的事情。哦，所以你们会不会觉得其实你们不只是球场上的搭档姐妹，你们其实也是对方很要好的朋友啊？绝对是。其实我们两个之间没有秘密，没有任何秘密，真的没有任何秘密。就是我今天说我要跟你讲一个事情，他说算了，我还是不要讲好了。然后他就会安静，然后我就不会逼他讲。你都不想知道吗？他说哦，没关系，你五分钟你大概对你等一下就来敲我的房间门。对，所以你是藏不住的，秘密都藏不住。他也是，你也是。哇，所以有什么开心或不开心的事情，想到的就是要跟对方分享。对啊，对。哇，我觉得这样真的很棒哎。嗯，之后听说你们还常被人家考那个什么心灵默契大考验，是不是？通常都会问些什么问题啊？大部分就是问我们最喜欢的比赛，然后记忆最深刻的比赛，然后对方喜欢吃什么，对，喜欢穿什么，然后喜欢什么颜色，对。那你知道妹妹喜欢吃什么吗？最喜欢吃的？她喜欢吃棉花糖跟马卡龙。就是他心情不好的时候，哦，对，他吃这个心情就会变好。那浩晴呢？你知道姐姐？他喜欢吃 cheesecake， 哦，然后他也喜欢自己做，哦，也喜欢自己做。对，就是他可能压力很大的时候，他就会烤一个，然后逼我们全家跟他一起吃。对，其实姐姐就是之前我知道有一阵子，就是你的身体不是很舒服，也休息了7个月，对不对？对，那阵子是因为病毒感染吗？还是对病毒感染，就是其实也是一个蛮抽象的一个病或者是一个身体的不适，因为其实蛮多选手在tour上面，蛮多选手有这样子的状况，那也有很不幸的就必须这样子被迫退休的状况也有，那其实当时呢，我是在美国比赛，然后有两天醒来，就是可能时差的关系，有两天醒来就是我的头一早上起来就头很晕，然后眩晕到不行，就是只要我的头稍微一动，就几公分的我就会快要吐出来，然后那时候心跳就是也就赶快去防护室找防护员嘛，然后那时候心跳大概降到40几而已。那防护员那时候也很紧张，他说就是他们就会让我赶快补充水分，那他们说现在在观察你半个小时之后，如果你没有好转就要送医院了，对，然后后来半个小时后我的确有好转，心跳也慢慢恢复，那个时候其实第一次发生没有多想，就想说那比赛正常比，不过那时候身体已经素质已经开始慢慢下降了，然后可能打一打很容易累，然后到后来又在到美国公开赛的时候又再复发了一次，又是一次很严重的眩晕，然后在那之后呢，就会大概打了10分钟15分钟就会全身没力，那发球抛起来我可能会看不到球，甚至手会麻，然后在坚持了几个比赛试试看之后，因为当时不确定是短期的还是会影响这么久，然后后来试了几个比赛还是一样的状况，那就后来看医生，其实当时就是找不到任何的症状，找不到任何的不一样，对，然后就只有心跳有一些不一样，然后血液循环有一点不一样而已，所以最后就接受医生的建议，就是休息。对，哇，那阵子的休息，我觉得不管是对哪个运动员，应该都觉得会有点害怕跟茫然，因为蛮害怕，因为你不晓得你自己有没有办法再回到球场上。没错，因为当时
我记得是刚好有法国公开赛，然后有温布顿公开赛嘛。那法国公开赛期间，我是完全一场球我都不敢看，因为我会觉得我现在看电视，打开电视看到那些选手，我每一个都认识，我们每一天都是共事，我们都是同事。然后他们在球场上，但是我躺在病床上或者躺在家里，什么事都不能做，对我来讲是一个很大的煎熬。那后来到温布顿的时候，又过了一个月，我才偷偷打开看一下，然后就会觉得我真的很想要跟他们一样站在那里。那之后，其实当那一年的美国公开赛，我就又回到球场上了。那我赢第一场球的那个当下的情绪是很激动的，就会觉得这是为什么我这么爱这一项运动，这是为什么花了我大半辈子在这个运动上面，然后就觉得一切都是值得的。就是不管我未来走向如何，不管我会赢多少场输多少场，今天我能够回到球场上，对我来讲，对我的生命来说是很棒的一个证明。对。那阵子你比较低潮嘛，那其实妹妹也知道，对不对？好像对。那时候你怎么去帮助姐姐或鼓励她？那时候我觉得就是多陪她聊天啊，然后就是跟他说一些，就是听他说一些心事啊，或者是有时候我们，因为我们两个都很喜欢海边，那我就会说，哎，那我们今天早上起来用一用，去海边走一走啊，就是不要让他一直待在一个环境里，他可能会就是胡思乱想啊，或是什么的，然后就是多出去走一走，然后也会带他去唱歌啊，唱歌给他听啊，让他唱歌，然后就是我就说你想做甜点你就做，然后我会吃这样子。对啊，我会吃，就是因为他有时候会很怕他做了很多，但是可能没有人吃或吃不完，对啊。所以你是用陪伴的方式，对，陪姐姐度过这段时间，大概是7个月嘛。对。其实我觉得在漫长的这个职业生涯当中，难免会遇到很多的挫折，有时候也可能包括说不被别人看好啊，或者是别人的一些批评。那面对到这样的状况，你们会怎么克服？如果是别人的批评或者是冷言冷语之类的？我觉得我是比较在小的时候吧，就是可能很多人，就是一些家长啊，甚至选手教练，他们都会觉得说，就是张浩晴不可能打得好的，他就只是詹永然的妹妹。那我觉得最能够去就是回应的，就是打出我们的成绩，然后用实力去证明。其实你不用说太多的话，大家都看得很清楚。永然呢？我觉得其实很多人去评论你，不管是你认不认识他们，其实往往会去做这些比较负面的一些评论的，大部分的人是不认识你的，所以对我来说那并不是这么样的重要，因为我认为我走在一个对的路上，我认为我在帮助这一项运动。那我觉得这个声音，光是我坚持在这个路上，虽然我没有从我的口发声，但是光是我很坚定的走在这条路上，我觉得这已经是最大的声音了。所以我觉得我并没有必要去解释或者是说什么，因为其实那些人说的话其实是从他们自己口中说出来的，那对我来讲那个人不是我，所以我没有必要去特别做解释，我只要做好我认为是对的事情就好。其实对你们两位来讲啊，就是网球都是你们的最爱，也是一生立下的一个志愿或职志，就是说是一个职业吧，就是你们把它当成是一个最爱的事情，而且就是跟职业结合在一起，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幸运。但是我觉得难免啦，就是不管是在成功的人，在每一个各行各业都会碰到挫折，而且有时候很多人也会想要放弃。我不晓得就是放弃这样的念头有没有曾经在你们的脑海中闪过去，你们又怎么去克服它？我其实有但是我从来没有跟任何人承认过这件事情。因为我记得我很小的时候，其实爸爸训练我们是很严格的，然后因为我觉得任何一件事情你要做好，你都必须 push 你自己，每一天都是100%。那你总是会有疲倦的时候，然后小时候就觉得好辛苦啊，然后手又起水泡好痛，然后练成这样子，每一天身体酸痛啊，可不可以不要练？然后心里就是自己晚上会想这件事情，然后后来又想，不行，就是这件事情全家都为我牺牲这么多，然后我因为打球认识这么多人，那大家都说我有机会，那我是不是要再撑下去这样子？那我记得有一次就是
我们在经过一个很严格的训练之后，我们全家开着车，然后我就不知道哪里来勇气，我就跟爸爸说，我觉得其实练球很辛苦，可是我说真的很累，然后我爸就会说，对，累是正常的，然后我就说，对，而且我觉得我撑过去就是我的了，我今天没有撑过去，就是再好的教练给我都没有用，但是今天我撑过去了。这些我学到的东西就是我的，我就可以使用它们了。所以我爸就说，年纪这么小能够讲出这样的话，然后我就觉得，对啊，好像这样子的撑过去的那份成就感对我来说很重要，而且我也知道这是我想要走的路，所以久而久之就会，虽然晚上会冒出那些声音，但是你就会觉得明天我练完我可能就会又好了。妹妹有过想要放弃吗？我可能小时候从来没有这个念头过，就是我们学校练球是就是星期一到星期六，然后每到礼拜四礼拜五我就会开始跟我妈妈说星期天我们要找谁打球，迫不及待。对，就是我连一个礼拜连一天我都不愿意休息，然后常妈妈开车一个小时一个多小时载我去就是找其他地方的选手们打球这样子。所以小的时候其实我是没有的，但是当然打到职业的等级有时候你会有很多的挫折或者是很辛苦很累的时候，但是我就会就是想办法让我自己去就是转移那个想法，然后或者是我会说 OK， 就是下一个比赛我觉得我们需要做一些调整，我们下一个比赛不如我们就不要打那个比赛了，但是我不要打那个比赛，对，我不打那个比赛不是说我不想要打球了，而是我希望我下一个比赛可能比较重要的比赛我可以在那里打得更好。哇哦，对，所以我真的觉得要当优秀的网球选手，这条路要走下去，就是你们的心理素质都要非常的强，就是碰到不开心的事情或者挫折，自己都要想办法排解，然后要自己想办法鼓励自己，对不对？我觉得我们两个的优点就是我们不会让任何的事情去影响到我们球场上的表现，就是我们会说，现在我们上了球场，我们就是在工作。那我们私底下有任何情绪或者是不开心的事情，我们都必须先把它摆一边，先把我们的工作做好才是最重要的事情。你永不放弃，到最后，就算你没有达到你想要的结果，你的目标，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你能够感动到别人才是最重要。虽然我今天输了球，但是我拼了命的去救每一颗球，打的每一个战术，他们其实都有看到。其实啊，就是对职业选手来讲，一定会有一个所谓的职业寿命嘛，职业生涯的寿命。你们有想过想要打到几岁吗？我从小我很小很小的时候定的目标是我26岁要退休，跟我一样，真的，因为我从小就觉得练球好辛苦，然后我每一天我都想要，你从小每天都在想这个吗？每天都想到退休，我就想说，我每一天都要把我最好的拿出来，对，但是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可以到这么年纪到这么大，或者是能够坚持这么久，然后我想要到26岁，我就一定要拿什么什么比赛冠军，然后我就要说我要宣布退休，我就要好好养我爸爸妈妈，小时候是这样子的想法，然后今年我27岁。就觉得时间过好快哦，而且我觉得其实网球现在还是可以带给我很大的一个快乐，而且再多一份是使命感跟责任感，因为我觉得今天能够走到这一步，不是靠我自己的能力，甚至是我家人的能力，是很多各界的帮忙，然后包括其实我觉得我们已经对于下一代的选手们已经是有很大的影响力了，那我觉得我们能够做好自己，然后其实真的很多时候像这个时候我会觉得已经无关输赢了，因为我知道每一场球我都会100%投入，然后我都会100%想要求胜，但是并不是每一次都可以如我的愿，那我觉得能够把这一份精神放进去，我觉得这是更富含一个教育跟激励的意义，因为当时我有一个美国的黑人体能训练师，他曾经跟我说过一句话，在我10几岁的时候我觉得影响我很深，他跟我说，你永不放弃，
到最后，就算你没有达到你想要的结果，你的目标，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你能够感动到别人才是最重要的。嗯，然后当时我一听到这一句，因为我还很小，听到这一句想说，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会有人记得你输了这一场球？就是是谁输的？当然，人家一定记得是谁赢的啊。然后后来到几次就是打了很接近的比赛以后，然后当地的球迷外国人他们都会就是我们经过的时候他们看到都会说很好的比赛，我很喜欢你今天的精神，然后 good fight， 然后 I wanna see you next year please come back， 然后我就会觉得哇，就是原来我带给你这么大的影响，其实那一刻我是被他们所感动的。对，因为我觉得那一刻你会觉得很震撼，就是虽然我今天输了球，但是我拼了命的去救每一颗球，打的每一个战术他们其实都有看到。那我觉得其实有时候对我来讲，你赢下这一个比赛并不是这么的重要，我赢下这一场比赛你可能会记得到可能最多就是一年的时间，因为我们像我们排名一样，你一年就会重新计算了。对，那他可能隔年就忘记了，不过你当下如果他有受到你的感动的话，或许你可以激发他再去做更美好的事情。哇哦，对，我觉得这对我来讲是，就是对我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对，我们节目也接近尾声了，最后想请你们两位啊，就是我知道你们两位互相陪伴对方就是这么久了，有没有什么心里想说的话，就是要对互相说的，短短的。互相说的、啊、对对对，例如说谢谢啊，谢谢对方啊，或者什么的，就是觉得最感动或者是觉得最感谢有对方的。对，我觉得我等一下每一次我先讲他就觉得我把他的话讲完了。我觉得就是虽然我们要牵手是不是常常吵架，但是我觉得我们互相扶持的过程才是我们一辈子都不会忘记的事情。哇，好好感动。姐姐呢？我觉得我很感谢在我年纪小的时候，在冲的那个阶段的时候，妹妹愿意陪伴我，然后家人愿意陪伴我，那其实她也是牺牲很多她小时候的梦想跟时间才能成就我，所以我很感谢他一直都在我的身边，然后我们今天能够当作搭档，能够一起在这个职业的路上走，我觉得生命中有妹妹我真的很开心。哇，今天真的是谢谢两位来到我们节目现场，跟我们分享你们这个练球的故事，还有你们真的是姐妹情深哎，那也真的是要祝福你们哦，未来就是在网坛上的表现能够越来越开心，然后越来越精彩，好不好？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詹永然。今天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生命中最大的成就，并非从未跌倒过，而是在跌倒之后都将再起。Hello， 大家好，我是詹浩晴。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是，逆境中的成长才是永恒的价值。